可不是你们说的酗酒哦。不管是贵族或是众人喝酒祭祀，都有自己的爵孤。贵族用金，众人用陶。爵孤是身份高低象征，拥有爵孤的数量越多，直接连着念吗？高低象征，对对，高低啊，那个德呢？对，是身份的高低象征，高低的象征，身份的高低象征，是身份高低的。对，我刚才也想说什么叫身份高低，身份高低的象征，对，身份高低高低的象征。好，孤爵是什么？好，好，众人用陶喽。嗯，贵族用金，众人用陶，爵孤。是身份高低的象征，拥有爵孤的数量越多，身份越高。十是最高的，十孤十爵好了啦。十爵。